家人们，恋综最强年一来了，这集半熟二的你又张晚诗，作为杭州电视台主持人，刚登场便直言自己的感情观。我有什么想说的、想做的，我一定当下就去完成它，而且这些不会因为其他的人对我说了什么、做了什么而轻易的改变。而在小屋男女都基本死死配平的情况下，他依旧大胆表明心意。第一天刚到的他，便选择坐在南四老于身边，还借着游戏直接出击。我欠了太多的钱，比较喜欢。你。你大郎，什么什么他？我天哪！而最晚登场的他，更是主动邀约了心有所属的老于。下午你有空吗？目前还没事。想出去买个西红柿吃，甚至上手创造亲密机会。不好意思，我有感冒了。而原本与老于锁死的女四老孙，因此危机感十足。逻辑上来说是可以理解的，但是在发生这件事情的时候，心里还是多少会有一些情绪。所以这样的新人真的能动摇男生吗？下一期的抓马，我们有人再见吧。